停车的话，当然是位置的这个数量是比较不足啦。这边是一个蛮热闹的地方，那外地来的这个民众到这边来，其实停车的问题是一个蛮需要解决的，没有错。因为这边在旁边有一个崇德市场，所以呢，大家来这里要购物的时候也停车非常不方便。那再加上我们常常文化中心的展演也非常的多，所以每次要来观赏展演的人呢，就会受到这个停车的影响。起码够不高因为我们东区的人口密度应该现在还是维持18万多嘛，所以确实停车位是不足的。文化中心有重大的展演，就不会看到那一种拥挤的停车问题，不然以前都塞在前面，塞整的，让这边的市民大家唉声载怨啦。现在应该是不会了啦。那毕竟它设计的也很漂亮啦，1、2楼是展演场，跟整个文化中心有结合，所以蛮期待这个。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欢迎收看《市政3分钟》，我是林婷。台南市东区文化中心周边有市场、百货、饭店等等商业景点。假如又碰上假日文化中心展演，停车位常常是一位难求。台南市府积极与中央争取前瞻计划经费，将新建停15立体停车场。这是一座地上8层、地下1层的立体停车场。除了地上1、2层会规划成文艺展演的空间外，其余的空间将可以提供219席汽车停车位及279席机车停车位，大大改善停车空间不足的问题。预计112年会启用哦。现在就让我们来听听交通局长怎么说吧。大家好，我是交通局局长王明德。我们今天动土的这个文化中心的停车场，那这个是利用原来的平面停车场改建成立体停车场，地下1层可以提供279席的机车停车位，地上1、2楼是文化中心的这个多增加的展演空间，3楼到8楼呢可以提供219席的这个汽车停车格。那相对于现在原来的这个平面是50席的汽车停车格，可以增加4倍多的停车供给。我们预期就是这个工期大概是要2年所以这50席的平面停车场在这2年之间的时候呢，暂时就没有办法使用。不过我们也为周遭的市民朋友提供这附近的这个停车格的这个资讯那市民朋友也多下载台南好停 APP 或者是上我们停管处的网站，我们会提供这周遭附近的这个停车空间，在这个2年的期间呢，可以让大家来应急使用那我们也希望崭新的这个立体停车场的设计，可以跟文化中心的这个建筑来融合之外，也可以带给周遭的市民朋友更好的这个生活品质跟更多的这个开放空间的使用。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另外是讲嘅，欢迎收看10月13号礼拜2的中嘉台南电影新闻。议会定期会上午针对透早台南铁路地下化的经济拆除，议员安玉峰认为，比较过去苗栗大埔事件手段尚过粗残，伊进一步表示，民进党全面执政感受较平和的方式，避免集体冲突。台南铁路地下化最后2间的聚餐府，13号透早，伫铁道局中部工程处的经济执行拆除，不但有大批的警力来介护。现场嘛有住户甲学生来抗议，而且佮发生侪间的推挤冲突。国议员洪玉峰伫咧议事厅来批评，虽然责任毋是伫咧市府的交通局，毋过面对真情抗议，议员表示手段是毋是用得较柔软的。为了达到我们的这样子的一个交通政策，以如此残暴的手段来对付这些手无寸铁的住户跟这些年轻朋友。当国民党执政的时候，当苗栗大埔要拆张家药房的时候，民进党是如何批判国民党？今天民进党全面执政，民进党是如何对待台南市的市民？没有人讲一句话，这让我非常痛心。虽然不是你的责任，但是我要提醒局长，未来很多交通政策可能都会碰上需要沟通的场面，请你不要用如此残暴的手段来对付台南市的子民。
另外，有关台南市一寡公社的站牌，因为资讯拢是用大纸大的，年久月深，风吹日晒，拢变成无义的天书。对此，议员林美燕的建议，应该学习台北建立智慧型的动态资讯的站牌。利用这候车亭做一个就是车灯箱啦，或者广告等等啊。这个你不记我者，你竟然啦，整个就是这样空白，无字天书。店面目标是什么？马刚告知说，我这个是几号车。我想如何去管理这600多座的，就是豪华型的候车亭，我们的交通局应该要多用一点心呐，好不好？连最基本的现有的资源你都没有办法去做了，那未来怎么处理？参考其他县市比较进步的地方，然后来争取中央的资源，来把我们的服务提升。尤其是站牌部分哦，各位刚刚一桌看到，那我们现在站牌是那个广告是委外跟民间和这个委外给民间来经营。那如果它服务的地方不周，或者是增加灯箱的部分，我们来跟在契约里面来做一些调整。说到委外，我还没有把它秀出来嘞。你委外请他好好的管理。是。另外，亲像新北市推动的太阳能电子纸的站牌，无需要通电，靠着太阳能，不但会用个节省电费。而且佫用个甲太阳能的路灯来结合，建议交通局应该赶紧改善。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以关怀弱势优生的理念，台南第4位的食物爱心银行，伫政府甲民间的合作，上午永康分行正式开幕，希望就近互弱势来领出因所需要的物资。为了永康的小木社区关怀据点，现在甲台南市政府合作，进一步成为台南市第4处的食物爱心银行，要互弱势民众会当就近选择所需要的物资，满足基本生活需求。而且这较特别的，也结合公有市场的摊商所关键的食材，互物资无浪费。上午食物银行正式开幕，市场甲侪贵宾拢共同剪彩，场面温馨热烈。人家说送礼送到心坎里，有时候捐的爱心其实也必须是这个我们的接受的人所需要的那因为有时候你送米，他刚好米有你送这个被子，他刚好不缺被子，所以呢，我们食物银行用这个方式，用那个券的方式其实就是最好的方式。你给钱，有时候他有时候会买不是真的需要的东西，是他想要的东西，比如说去买烟啊，去买什么，去买槟榔啊，去买什么，这其实不是我们建议他买的。所以说我们用那个券的方式，又可以让他买到他需要的，比如说奶粉，或者是换到他需要的，或者是这个米或者其他的东西。那我觉得这是用那个食物银行券的方式是最好的，既不会去用到一些可能不是他们需要，而是他们想要的东西，又可以让我们真的他们需要的东西可以用到。我们很希望它能够在社会发生效果，让我们这个社会的爱与关怀能够因着我们的付出1+1不只是大于2，还要更多以前有个故事叫做，只要1后面加个0就变成10，再加个0就变成100，就一直加上去就对了。我相信市府有这个信心，我们也有这个信心，我们有这么多恩人，大家一起来关怀这个社会，这一定是会成功的。食物爱心银行不管伫偏乡还是市区，用电券的方式，互符合资格弱势来领，市长认为这是上好的模式。对此，立委林宜锦嘛相当认同，希望朝向中央设立专法的方向来努力。我觉得食物银行这个概念非常非常的好哦。那我会在中央透过这个立法的方式，来让这个食物银行能真正落实在每个角落。那我们很清楚知道说，现在贫富差距越来越大。那需要我们3餐可能对我们来讲都是稀松平常，可是对于弱势者来讲，其实3餐并不那么容易。那所以我们期待透过食物银行，能让弱势者得到他们真正想要需要的。就像我本身每年都会办寒冬送暖，可是寒冬送暖每个人送的都一样，可能就是不外乎沙拉油啦、米啦，可是不一定每个人都需要这些东西，有个人可能需要被子，有可能需要更多其他的物质。那所以我们透过食物银行可以让
让弱势者去找到他真正需要的东西，既不浪费食物，也不浪费物资。然后我觉得这样才能真正帮助到所需要的人。那期待食物银行在台湾的各个角落来设立，让弱势者得到社会的温暖。据我了解，台南市目前伫嘉义、伫中西区、甲新营3处的食物银行服务人数已经达到1500人以上。消局表示，民众只要物资的需求提出申请，市府拢会进一步评估资格。台南新闻管及郭博义采访报道。台南市第一间予失智症长辈实习的超商13号正式提供服务，高龄80岁以上阿嬷伫咧前员工一步一步指导，帮人客泡咖啡、收钱、找钱。虽然动作较慢，不过人客拢会当体谅，甚至相当感动。高龄80岁以上阿嬷徛伫超商门口欢迎人客，这是因服务的第一步。其实这几位阿嬷拢是林成辉基金会安养的失智长辈，伫经过3天的训练，上午正式实习。虽然每一个步骤拢需要超商员工一步一步不断提醒，不过对因来讲，会当行入社区甲人客互动、泡咖啡、收钱，已经真无简单。肖局长嘛，成为第一位人客甲因交关，了后希望每下超商扩大服务。透过我们这个长照系统里面的失智据点，有一个比较轻度的失智的长辈，那我们透过这个部分呢，让他能够做社会参与。他每个礼拜2的上午10点到11点呢，他们都会来这边。那未来的话，就会人数会今天有4位嘛，那未来人数会更多。然后就慢慢的，我们也在拓展这个部分。最重要的部分是要减缓失智啊，让这些失智的长辈呢，在这个人群这样进进出出的部分呢，增加了他的脑部的活力，还增加了社会参与。还有他如果参与这些我们 7 所提供的一些卖咖啡的这个动作，来慢慢的去让他能够进一步在生活上这个有个体验，让他减缓失智。超商的咖啡馆正式开幕的头一天，侪人客来消费，长辈也特别送上传统的米句来祝福平安，相当温馨。其中有查某囝知影家己的妈妈来实习，也特别来捧场，看到妈妈的表现，感动甲强强要流目屎。我另外要买一杯冰的咖啡。阿嬷，伊要买冰的咖啡哦，吼，咱来冰的，你要大杯小杯？你敢无？你要大杯还是小杯？你唔着搞紧甲阮讲，阮都点点。小杯了。我觉得就是现在就是我们在谈高龄化社会，然后就是我们都在谈怎么去治疗失智，但我觉得就是延缓这件事情是更重要，所以我觉得就是有这样子的活动，我觉得很好，然后就是可以让老人家他们有一个就是创造自己价值的一个机会，所以我觉得这样子的活动挺有意义的。对，懂吗？对吗？对，其实我刚刚在那边的时候，其实是真的是是情绪是比较激动的，对，但是很开心，因为我觉得看到妈妈就是很愉悦的心情，其实我们也觉得很值得。对，其实真的是非常谢谢，就是活动单位安排这样子的一个活动。林成辉基金会伫天主教中华圣母基金会媒合甲热情的超商合作，成为台南市第一间几点咖啡馆。了后就是每礼拜2上午10点到11点提供服务。基金会对着阿嬷第一天的表现拍出101分。第一天的表现真的是没话讲哈，真是第1名哈，1级棒哈。为什么呢？因为其实阿嬷他们昨天都高兴到睡不着觉哈，然后一直在脑海里面演练。那他们超前部署，已经来练习3次了，就是为了要迎接客人，然后给客人比较高的服务品质哈。所以今天哈。不要说100分哈，是101分哈，我们给他打101分，太棒了！也希望大家一起来支持这个几点咖啡的行动。失智长辈透过超商的实习，都来当稳定情绪，延缓疾病恶化，借此嘛，互民众更加了解失智症，共同营造友善空间。台新闻管及郭博义采访报道。
今年台南购物节由市长亲自来宣传，会中除了各大商圈、观光工厂、甲百货饭店业者参与。今年嘛，首次甲电商三大购物平台合作，设立台南专区。市长下官希望今年台南购物节发票订阅金额会当冲到45亿。台南购物节散步台南，好好玩，请启动！台南购物节正式开跑。今年呢，市长黄伟哲以及经化局长等人共同为2020台南购物节起跑做宣传。今年的购物节包含29个商圈，每礼拜拢会接力行销展售的活动，不论是食的、用的，应有尽有。黄伟哲嘛表示，参与购物节的店家拢有经过优选，唔惊你来买，就惊你唔买。所有的来参加购物节的商家都是最好精挑细选，所以呢，你如果来这边买到不合意的，或是买到这个我们绝对是童叟无欺哦，也不会因为我们购物节很夯就降低了品质降低了服务。各大商圈活动嘛为10月摆到12月底，市长提醒大家到台南消费，嘛爱会记得登录发票，因为会当抽豪宅、抽汽车，嘛希望登录的金额会当突破45亿。现在就已经创下了30.5亿的这个销售记录，而且今年的登录的门槛比去年高，因为今年要200块以上才能够登录。那我们也要在这边跟各位报告，台南市政府要这个提出来的第2项头奖，也就是第2户房子已经找到了，所以说我们确定不会跳票，在未来的2个半月，我们还要继续往前冲，希望能够冲至少超过45亿吧。台南购物节起跑记者会，各个商圈拢到场展售特色商品，就连竹青艺人招来妈也来推销伊的面。我现在手上拿的这个是素的拌面跟汤面，你家内底有4种口味，好不好？里外阿嬷店名都有标示。配合台南购物节，台南好物线顶买，10日推出200箱英雄面好康。经过市长等18道仔了后，决定一箱拍出实质的优惠，各会当加码买1送1，民众若要捡好康，就要趁一码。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先听一个马上回来新闻现场。以艺术构筑文字，雕刻生活美学，剪出生命精彩。台南爱读册将邀您一起以美的角度阅读生活，敬请锁定每晚8点半第3公用频道。全台百货周年庆陆续登场，15号开始，台南位伫东区购物中心就举办第1批6周年庆，推出侪高雅的花卉。业者表示，以目前疫情来看，并无影响，希望冲破11亿的营业目标。购物中心为了向消费者报告6周年庆的好康优惠，提前伫户外广场举办细书大会，楼管过歌过节经装扮店员的讲师，再来精彩表演，包括主管嘛拢统一服装气势登场，强调因拢准备好啊。以一阵啊疫情的状况来看，商机并无受影响，要伫周年庆期间带领所有员工突破11亿的营业额。南方留一波，回馈超给力！南方购物中心6周年庆已突破10亿，回馈超过超满，我们首次拨电话回馈，使今天会买化妆品合并累计买2000送200。首先就是一个2000送200，但是我想是一个全省来讲的话，算是数1数2的一个优惠的。哦，那加上说我们一个整个会员卡还有联名卡的一些优惠，还有加进我们的新兴。3倍赠，来加上其他的一些楼面加码以后，我们可以达到6000
这个门槛车达到6000，可以送到1100，也就是说几乎达到19% 的优惠。这样我想在全省来讲的话，应该是最优惠的一个档期。所以说希望大家共襄盛举。购物中心表示，今年对10月15号开始，专管上悬满6000会当送到1100块。以回馈来看，目前当讲是全台上杀，也希望期间一连串活动，要让消费者参像超级玛丽收集金币同款，赚到满满的回馈。台南新闻阮及何秋芳采访报道。虽然武汉肺炎伫全世界造成严重疫情，不过台湾伫成功的催安外交以后，现在嘛结合 AI 大数据、展现智慧农业等等的实力。Discovery 频道甲外交部合作台湾无比精彩系列节目，透过成功的产业甲人物的故事，要互台湾看见国际。全球粮食需求升高，经纬航太将农业无人机结合了 AI 人工智慧，协助农友有效监测指数，再利用空拍后的影响分析，作为农业大数据的基础。台湾这项技术成功协助马来西亚国营农业公司监测水稻及油棕榈树。主要目的就是引进台湾 GeoSet 技术。而另一方面，全球农业过度使用化肥及农药，中研院花费10多年研发独门的酵素，能在短短3个小时将微生物分解，将有机的废弃物转化为有机废料。用酵素处理，可以短短3个小时内把这些厨余熟化变成肥料。新冠肺炎疫情肆虐全球，台湾防疫大作战滴水不漏，令全球刮目相看。工研院团队研发了全球最小、检测时间仅需要1个小时的易开罐核酸检测快筛系统。IPMS 检测时间是传统 PCR 的1/6。除了防疫上的努力，台湾在生医上的成就更是扬名国际。三军总医院运用了 AI 诊断钾离子异常，5秒钟就可以判定心肌梗塞的病情。目前大概我们只要做了心电图，一上传，大概5秒钟就可以看到报告。7个故事，7个台湾奥运的科技成就，都将在全新的台湾无比精彩农业科技及生医科技节目播出。敬请锁定星期天10月18日 Discovery 频道早上11点及晚上10点首播，节目中将完美呈现。现在赶快来关心详细天气变化。明仔是好天有时济云的天气，温度29度到31度，白热雨，海面平均风力4级到5级，上大阵风6级。感谢收看10月13号中嘉台湾电视新闻，咱再会。